这是 OPPO A 系列新机 OPPO A7 Pro Max。作为 A 系列 PM 级别的存在，其外观在延续了家族元素的同时，还增添了几分新意。以我手上的这部乘风破浪为例，它可不只是命名寓意好听而已，其采用了3D 立体浮雕工艺，将多层浪涛效果置于掌心之中，不同光线下还可欣赏浪涛在掌间翻涌的效果，颜值与个性兼得。与此同时，其相机 Deco 在继承经典微笑曲线的同时，还采用了全金属用料与钻面切割工艺，光影流转间尽显质感格调。这里再给大家提前路透一个小细节，其后置镜头旁边设有一颗氛围呼吸灯，并且支持专属联系人来电颜色设置，单看颜色就能知道是谁来电，这小伎俩可要多加利用。还有，听说这手机的10000级长寿大电池，7年耐用。别急，下个视频咱们再详聊。